最重要的就是它在4米的一个古街上面，观众啊会叠加成几层，就留了很窄的一个通道。这个马呢，几乎就是贴着人的身体过去的，所以说这个给人的这个视觉冲击力和这个身体的刺激感是非常强的。我是从山西太原来的，这个活动非常精彩，非常刺激。刚才在底下的时候，马从我身边就是飞一样的跑过来，然后特别惊险刺激。